终于看到一条了。不要动！哎呦！下面慢走一下，就当散步了。这边你看，这一个，这边海胆还是挺多的。哎呀，就看有没有什么大货搁浅。喂，一个螺在爬。我都看到一个螺。哇哈，这个可以观察，漂亮，猪仔螺是吧？像水里面这个红红的这个海石花，这个海石花是我们市面上买的那种果冻，最高级的果冻的材料。我看到一个螺。就这样找回去吧。被你这样一吃，我都有点流口水。几万只老鹰飞过来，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哦，这么多！不要再回来了。这边如果老鹰聚集几万只在这边羊啊、鸡啊、小鸟啊什么的会被他们给干了，太可怕了。这会影响这边的生态。这么漂亮的一个岛，回去吃饭，没办法的，我还带了棍子准备给他。连气都不会抽。哇！